我给大家介绍 CH1 这款工具的开启、读取、捡钥匙方法。插入工具，测试锁片的位置，1、3、5、7、2、4、6、8。这个车向车尾方向开启，也就是顺时针。我们测试哪个不动？1不动动了，3不动动了，5、7、8、6、4、2、4、6、8、1、5、7，现在开启了，读取。1号位是1， 3号位是3， 5号位是3， 7号位是2。1332， 1332， 1332。2号位是2， 4号位是3， 6号位是4， 8号位是4， 2、3、4、4， 2、3、4、4。这款锁车门点火全部是8个片，所以说我们按车门做好钥匙，车门、尾箱点火都开了。现在我们看一下钥匙是个什么形状，1、2、3、3，全部是3，一个4，一个2，一个4。把这个2、3、4去掉，另外一面也是完全一样的，1、2、3、3、4、2、4，把这个全都去掉，两边是完全对称的，这是一个标准的两面齿钥匙。做完，车门点火，尾箱都开启。